首先说，大家好，他叫小黑智，他是儿童节4月4号出生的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山是母羊座。我知道了。来 ，OK。他是爸爸座。对，母羊座。大家好，我是蝴蝶蛋。我今天要介绍的是小石虎，然后呢，他是4月4号儿童节生，他是母羊座。在非洲草原上，小石虎正在猎食。啊，跌倒了，爬起来，跌倒了，我要用灯爬起来。啊，好，谢谢你。好，请问有什么特征呢？毛尾巴的话，长长的，圆圆的。我知道。我知道他是欧巴队。我要求救了哟。S O S， 求救了。9月14号星期一的。雷之呼吸，一之行，抽抽乐，六连。为什么要六连？啊，他不是说雷之呼吸霹雳闪六连？啊，好。9月15号星期二的雷之呼吸一之行，抽抽乐六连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 9月24星期四的蝶抽虫之呼吸蝶之舞，抽抽乐3、2、1 ，Action！从现在起开始的单间，我三个小的45。我今天戴幸运手环果然。还什么幸运？80。打了，你看妹妹。我三个小的。妹妹运气比你好，你戴你只戴运气手环的。妹妹有穿爸爸的幸运内裤。没有，爸今天没穿。你又知道爸爸今天没穿内裤了？138。哎，真的没穿呢。138一个小的。你写完功课对不对？还有什么？等一下，写完功课还有什么？还有那玩具，还有手脑钢琴，一个副跳绳，坐着也有那个符文，因为我都没有副杆的那个贴纸。泳圈。抽吗？这个其实我想要抽上台的，因为我抽你都抽上台好多次了，痛哎！对不起。然后妹妹有对不起啊，姐姐要说什么？姐姐，能不原谅我？我根本不没有，没有听到，你每次都不原谅，没关系啊，听到啊。你那天说妹妹说对不起，不能太凶的，对不起。你今天没关系，你也这样，我说没关系啊。那妹妹好不是一样。妹妹今天对不起，至少有很诚心诚意，发自内心，发自肺腑内心，从肚子里面的盲肠发出内心的。我要，我要输的。对不对？1234，不好意思，1234567891011213212。好好，认真数。1234567889101234151617171718。爸爸，你等一下，谁在念数字啊？我看到零了。12341478787891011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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16啊，我说16。一人26抽。太多了，我要两天没抽26抽。这样老板会搞定的。爸爸。我做爸爸。到了。四个大的，两个小的。240。20。大的。540。大的。
太多了，妹妹种太多了。我们今天休息，去洗香香的。不要。哦。我五个大的，四个小的，很假。你四个小的、哦。我四个小的。太多了吧。明信片，这个可以给妈妈。这个可以。明信片。可以听懂哎。书签。什么？明信片。明信片，我三个明信片。是哨子呼吸。明信片，然后拼我拼到可以用的。然后这个是的，这个是炭治郎的歌。不会啦，我拼到可以用。鬼灭之刃。不甘一勇与蝴蝶人。今天有四样做到的东西，有玩具、跳绳、弹钢琴、功课，我们都有做到，所以一张贴纸请拿来。这今天出来的东西，哎，不对，还有大的。对啊，我有一个大的。我各抽四个。这样一天太多，我们明天开始八取消了。好啊。只有88会中那个大的。那我今天也是三个小的。嗯。明信片。明信片。明信片。两个明信片。三个明信片吧。生日卡。什么叫做生日卡？生日啊。哦。哦，你的。耶。就给你了。生日卡要。耶，我以后一定会幸运。这是炭治郎生日用的，哇！当然是我喜欢的，这个，这个。Yes，Inosuke，Inosuke。拿出来。知道是谁的？姐姐像40个，我像25个。是什么？40啊。Inosuke。我客气啊。Inosuke 噔噔噔噔噔，姐姐你像40。为什么你抽中就没姐姐要香比较多？你应该香40的才对。可是是姐姐说的。是啊，好吧，那就爸爸就委屈一点，都给你们香了。猪的啦，猪。好，来，那边先想想，快点，快点，你是猪，爸爸花点时间，快点，来，姐姐来，想想要 ending， 要 ending， 姐姐来，快点过来。那我先。好，你先。快点，你在害羞什么啦 ？Ending。我这很刺。昨天有刮胡子，快点来 ，Andy。明明就没有刮。快点 ，Andy，Andy。就会像那个公仔。哦。哦，吸管。还是有点吸管。哥哥，没骗你。哎，这里有的。这样几个就是重点。姐姐40个，妹妹25。有啊，妹妹香几个，姐姐香几个。我妹妹25，我40。哦，妹妹你赚到了。我香几个？香25个，要很香的、很甜的那种，好怕。姐姐快点。
好 ，ending。那我就一二三四五好了。好。改明信片附在有图。哎，那是我要抽的。不要，你作弊。那我抽这个朋友。不要，那我抽这个。好好抽呀。水瓶成衣，又来了一个水瓶成衣。你还是水瓶呀、啊？小叔，你选一本。你要哪一本？你们上次欠我几个？什么？上次欠我几个香香，还记得吗？什么欠香香？上次欠我140个香香啊，还记得吗？骗人。B 七啊，到时候就有。我算出来了，257。257哦，香太多了，今天先不香了。两百以后每天香20个就好了。明信片。我们上次拍到最后，你们是欠我140个香香，然后那一天觉得你们太累了，我们就下次再香，有没有？还记得吗？有没有还记得吗？看自然的徽章，书籍烂掉。妹妹，你还记得吗？不记得。什么先？有点汗。水柱覆干有汗，虫蛀蝴蝶。明信片。明信片是照门探自然汗，炼狱驯兽狼。妖兽狼呀。驯兽狼。要撞那个，我先15个，姐姐先60个。立牌成衣大。什么东西？上面写大的立牌成衣。立牌呀。大。你要一只猪还是要迷豆子？没错。好，拿去。3、2、1，尝试呼吸，捏之舞，超热。好，我先念这边。好，等下我念错。2020年9月27的虫之呼吸蝶之舞，超热。3、2、1，谢谢。好，我今天发现了一个问题，我觉得我们那块墙壁必须给涂黑，因为那块墙壁太白了，必须有一个地方。看，才不是嘞！不错吧？两个都没中啊、哦！妹妹，你有中吗？没有。好，来，这送你们。谢谢。Andy， 为啥送你们知道吗？今天帮忙整理那个桌子，对不对？以后那边要收干净哦。好。好。该收跟我说。相片的订阅我，每天晚上6点多收相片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来，我要涂黑色油漆啦。你把我涂黑了。是你本来就脸就很黑了啦。等一下哦，我看一下 InnoScape 可不可以做角度？哦，可以。顺便再订阅我，每天晚上6点钟视频，好吗？那我们下次见，拜。